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 Linux 操作系统基础的第13讲。在学习本讲内容之前呢，我们还是首先来回顾一下我们上一讲的主要内容。我们上一讲呢，主要给大家介绍的是在 Linux 这个操作系统下面如何来进行一个链接文件的创建。那么我们讲解到了 Linux 文件管理的一个特性啊，就是说我们的用户数据和源数据以及文件的 inode 号它们之间的关系。然后呢，以及链接文件它的作用，为什么要有链接文件，还有常见的链接的分类，硬链接跟软链接，以及它们的不同的特点和区别啊，我们也给大家做了演示啊，这是我们上一讲的主要内容啊。那么这一讲呢，我们会来讲解如何显示文件的内容啊。之前我们是查看文件和目录啊，然后接着呢，我们是创建和删除文件。那有了文件，我们如何显示文件里面的内容呢？对吧？那这个所谓显示文件里面内容呢，主要是针对文本啊，文本的查看与编辑啊。那么常见的文本的查看与编辑的命令呢，我们说有四个，一个是 cat， 一个是 more， 一个是 get， 一个是 tell。那么我们这一讲呢，会分别来讲解啊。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 cat 这个命令呢，它是用来不分频的显示文本内容啊。那么有了这个 cat， 我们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它是不分频的显示内容，我们可以利用它来把小文件连接成大文件啊。它的语法呢，就是 cat 后面跟上文件名啊，跟上文件名啊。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操作。进入到我们的乌邦图系统，我们登录一下啊。登录以后呢，我们待会儿呢还是要进入到我们的这个命令窗口啊，还是要进入到我们的命令窗口。我们用这个 out 啊 ，control 加这个 F2， 我们进到命令窗口去啊。好，进来以后我们以 WJ 用户密码 WJ 登录。好，登录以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在当前目录下，我们有 wj 的 txt， 对吧？好，那如果我想查看一下 wj 的 txt 的内容，我就可以用 cat wj 的 txt， 但现在没内容，那我怎么样可以把这个内容写进去呢？我们也可以利用 cat 加上重定向，这个用输入重定向，我们通过。设备里面的标准设备，标准输入设备就是键盘 ,stdin 代表的是标准输入设备，就是我们的键盘。我们就将设备下面的标准输键盘输入的内容交给 cat， 然后把 cat 要显示出来的内容重定向到 txt 里面。OK， 它就等待我的输入了。Hello,welcome,my name is 魏娟，对吧？然后回车，然后结束，用 Ctrl D 就结束了。好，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再用这个来查看一下我们的文件内容有没有写进去，写进去了吧？所以说 cat 这个命令利用我们的输入重定向，是不是它可以什么？它可以将标准输入的内容输入到我们的文件吧？也就是说可以将键盘输入内容输入到文件，对吧？好，那现在如果我想把这个 wj 的 txt 清空怎么办呢？我们也可以用 cat。用 cat， 然后呢，怎么清空呢？我们可以什么？我们可以通过输出重定向，那么将什么呢？通过设备下面的一个空设备啊，将空设备的内容输出重定向到 txt 里面，它就清空了啊，它就清空了。我们可以看一下 ，OK， 这时候我们再查看一下它的内容，你看就没了。对吧，就清空了。好，那如果我没有这个文件，比如说我们删了 wjtxt， 然后我用 cat 空设备怎么样输出重定向到 txt， 它会干什么呢？我们删了以后，我们先看一下啊，应该就没这个文件了，看到没有，没了吧。然后呢，我们用 cat 利用空设备，然后输出重定向的 wjtxt， 我们来看一下，你看这样的情况他会怎么做？这样的情况他是不是就创建了这样的一个文件，
你看，它就创建了 WTXT， 也就是说，我们 CAD 空设备从初出重立项的 WD 的 TXT， 如果这个文件存在的话呢，它是干什么？它是将这个文件内容清空。如果这个文件不存在呢，它会干什么？它是不是就创建一个空白的新文件？对吧？啊，创建一个空白的新文件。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CAD 是不是很好用啊？对吧？啊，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CAD 的这样的一个命令，它是干什么的 ？CAD， 然后呢，显示我配置文件下面一个 password 的一个文件，然后呢，我们用一个管道符将这个显示的内容送到这样的一个命令啊。awk-f 后面跟上一个冒号啊，然后呢空格跟上一个单引号花括号，然后呢我们用 print 啊$1，对吧？然后呢我们用撇 t 代表的是 table 键，而这个 table 键它会跳多少个空格呢？对吧？啊，我们待会儿来看一下。然后$6，啊，然后完了，啊，单引号结束。然后呢，我们把管道符执行完以后的结果怎么样呀？啊，如果我的命令行要换行，对吧？然后呢，我又 sort 进行一个。是吧？我又把它进行一个什么？又把这个的结果给到一个 sort， 做的是排序，然后排序完了结果，我又输出重定向到什么？在我用户主目录下，我建一个用户信息的这样的一个名字 user info 这样的一个文件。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可以看执行完了，我们查看一下这个里面都是一些什么东西。你看，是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是什么呢？我们来分析一下我们之前这个命令啊。好，这个命令它是干什么的啊？嗯，我看能不能这样啊？我们只能这样。我们利用这个上方向上键，我们可以查看历史记录，对吧？没有了，我们怎么办呢？嗯，我们用这个 history， 对吧？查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 history 命令长了，它还看不到了。那我们就把再敲一下吧。啊，查看 etc/passwd。然后这个文件，然后呢将这个文件的结果送到 awk-f 冒号，然后花括号 $print $1，字表符$6花括号单引号，然后再排序结果送到 usinfo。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命令。这个命令首先 ，cat etc password 是去什么？它是去查看配置目录下面的一个 password 的文件，然后将这个文件的内容送到这个后边。这个后边是什么意思 ？awk-f 冒号是用来定义什么？是用来定义以冒号作为分隔符，就是指定和这个命令就用来指定后面这个符号作为分隔符，就是将以冒号作为分隔符去取出打印第一列啊，表示第一列，然后中间呢 table 键啊表示跳格，然后呢再打印第六列，然后将这个结果又
送到排序进行排序啊，然后排序结果送到这个文件，也就是说它取的是这个文件内容里面以冒号作为分隔开的每一列中的第一列和第六列。那如果命令行在编辑的时候，你第一行这个命令行没有编辑完，你要接着第二行，要用这个顺斜杠，就表示这个命令没完，要续到第二行啊，注意啊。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 etc password 这个文件啊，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 etc password cat etc 啊，你看这个文件里面定显示的是用户的相关信息啊，这个文件里面你看它的信息就是以冒号作为分隔，对吧？我取的是第一列，第一列是用户名，二列是密码，三四五六，第六列是什么？二三四五六是没有，我们看一下这儿，一二三四五六，六列是什么？用户的主目录，看到了吗？啊，用户的主目录啊，这个我们后面也会详细讲啊。你记住，第一列是用户名，第六列是主目录啊。那么也就是说，刚才我们就是用 CAT 这一部分的内容送到了以冒号作为分隔，只输出第一列和第六列的信息，并且按照字母做了一个排序，送到了 user info 里面。所以我们看到 user info 里面是什么？是不是用户名和主目录啊？对吧？用户名和主目录，而且是以 table 这样作为分隔，对吧？跳格 ，OK， 对吧？啊，好了，这个是我们说的 cat 啊，它命令是很强大的，对吧？啊，虽然它是不分屏显示我们的内容啊，而且它还可以什么？可以清空文件、创建文件啊，还可以对文件进行这些这个筛选，对吧？啊，如果你文件很大，它是不分屏的，它会跳的啊。好 ，more 呢？这个恰恰相反啊，它就是分屏显示文本内容 ，more 后面跟上要显示的文件啊，文本文件。然后 more 开始以后呢，它就有相应的操作了，空格就是向下翻一屏。回车就是向下翻一行 ，B 就是向前翻一屏 ，F 就是向后翻一屏 ，H 是帮助菜单 ，Q 是退出，还可以在查看的过程中进行查找某一个字符串。好，我们来看一下 cat 和 more。那如果我们把这个命令 man， 我们知道 man 查询 LS 的帮助手册内容是很多的，对吧？我们把这个命令结果送给 cat， 它一直滚到结束，对吧？它不分屏。那如果我们把这个结果送给谁？送给我的 more 呢，你看一下，你看它就会分屏，然后你用空格它就下一屏，你用 F 向前一屏，对吧？如果你加 H 它就是显示帮助，对吧？啊，然后如果你要撇给出一个这个你要查找，对吧？你要查找后撤 A size 啊，你要找的是 size， 对吧？它就给你显示到这个地方。然后如果你要查下一个，这就是 size， 对吧？我查下一个回车啊，它就会给你列出有下一个 size 的地方，对吧？然后如果你再查 size 啊，它又会给你列出有 size 的地方。好，那如果你要退出，比如我们 ls more， 退出嗯。那除了 more 以外呢，我们说还有 head 和 tail 这两个命令。 head 呢是用来查找文件的前多少行，用 n 来设置多少行，给出文件名。这查找尾末尾多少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我们在这个里面，我们来查看一下 head 什么呢？
这个配置文件的多少行呢？前五行，然后呢是这个 ETC 下面的这个用户的配置文件，你看它就是不是显示的是最开始的前五行啊，五条，五个用户。那如果我要显示末尾的呢？末尾的十条，你看它就显示的是末尾的十条，对吧？啊，有十条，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啊，前面五条，十条，这就是 head 和 tail 的使用。那么了解了这个以后呢，那么我们本讲的主要内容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啊。那么感谢大家的收听和收看，希望大家下来之后呢，把我课堂内容去把它演练一下啊，而且呢，熟练的使用这样的一些命令啊。好，感谢大家的收听和收看，我们下一讲再见。